热巴与经纪公司矛盾不断，背后隐藏了哪些秘密？发生了什么事？迪丽热巴参演的古装剧《慕思词》本是一部备受关注的项目，尤其是两位主角陈飞宇和迪丽热巴都有着庞大的粉丝基础，很多观众对于两位年轻演员的合作抱有很高的期望。然而，尽管这部剧在制作上投入巨大，甚至被称为 S 级大制作，然而其播出后的反响却平平，观众的反应并不如预期那样热烈，甚至有些失望。为何会发生这样的情况呢？首先，剧集的剧情设置缺乏新鲜感是一个重要因素。慕思词讲述的是一个关于鬼王夏思慕和年轻人类将军之间的爱情故事，这种带有超自然色彩的题材近年来在电视剧中已见得较多，类似的情节也已经在许多剧集中被反复使用。这种重复的设定导致了观众的审美疲劳，他们对这种充满爱恨情仇的爱情故事产生了抗拒。即便是拥有大制作的影片，故事情节的创新性和吸引力仍然是吸引观众的重要因素。而且，观众对于剧集内容的期待，往往不仅仅局限于剧情本身，也涉及到角色之间的互动、人物的情感发展等方面。慕思词的故事虽然有丰富的情感纠葛，但这些情感的呈现方式并没有能够让观众感同身受，反而过多的情节铺陈和缺乏亮点的情感纠葛让整部剧显得冗长和沉闷。这种缺乏突破性的剧情安排，让人难以产生更深层次的共鸣。此外，作为演员的迪丽热巴虽然在大荧幕上有着不错的表现，但她在这个剧中的角色演绎却没有展现出她应有的魅力。观众对她的期待并非单纯的来自她的外表，而是她在角色塑造中的表现力。然而，慕思词的情节和人物设定似乎并没有让她有更多的发挥空间，这也导致了她在剧中的表现显得平淡无奇，未能给观众带来惊艳感。随着这部剧的播出，很多粉丝开始质疑，是否他的演技和项目选择没有得到足够的重视，导致他未能发挥出应有的潜力。剧情与服装的缺陷。在影视作品中，服装设计一直是与角色形象密切相关的元素之一，尤其是古装剧，服装设计不仅是展现角色个性的窗口，更是塑造人物形象和剧集氛围的关键。然而，慕思词中的服装设计却受到了广泛的批评，成为观众讨论的焦点。为什么这部剧的服装会遭遇如此不利的评价呢？首先，剧中的服装被认为过于简单，颜色沉闷，缺乏层次感。古装剧的服装设计往往要遵循一定的文化背景和人物性格设定，但在慕思词中，迪丽热巴饰演的夏思慕的服装并没有给人留下深刻印象。与其他同类型的作品相比，这些服装显得过于平庸，甚至与剧情中的人物性格、身份和背景不太契合。他作为鬼王一角，应该是威严且有神秘感的存在，但服装的设计并没有很好地体现出这一点，反而让他看起来更加普通，缺乏与人物身份的契合度。更重要的是，这些服装在视觉上并没有给观众带来任何惊艳的感觉，反而显得过于平淡，甚至沉闷。衣服的颜色过于单一，缺乏亮眼的细节处理，甚至有时候会给人一种年纪感，显得比实际年龄更显老。这种设计让迪丽热巴的形象看起来缺乏独特性，与其他许多古装剧中的角色形象并无太大区别。观众对她的期待和想象似乎并没有在服装的设计上得到满足。古装剧中的服装设计不仅仅是为了美观，更是为了突出角色的个性和气质。然而，慕思词的服装设计显然未能达到这一点。事实上，许多观众和粉丝对剧中的服装表示失望，认为这既没有凸显迪丽热巴作为女主角的光彩，也未能使整个剧集的视觉效果更具吸引力。而这种不足的设计，也可能是造成慕思词反响平平的原因之一。与男主角的形象差距。除了剧情和服装的问题，演员之间的搭配和形象塑造也对剧集的表现产生了很大影响。在慕思词中，迪丽热巴和陈飞宇的组合本应是一个充满魅力的荧屏情侣形象，但实际上两人之间的互动却未能带来观众预期中的甜美情侣感。在古装剧中，情侣之间的化学反应至关重要，
这不仅仅是演员之间的演技对决，更关乎到人物角色的相互融合和情感的真实呈现。然而，在《穆斯茨》中，迪丽热巴和陈飞宇的形象搭配却存在一定的差距。由于服装和造型设计上的问题，迪丽热巴显得比男主角还要老。这种差异让两人站在一起时，并没有呈现出理想中的情侣氛围。观众往往期待男女主角之间能够展现出青春和甜蜜的感觉，但这种效果并没有在剧中得到有效体现，反而让整部剧的情感张力显得单薄。在古装剧中，男主角和女主角之间的年龄和形象差距有时是剧情的核心所在，但在这部剧中，这种差距并没有得到巧妙的处理。两人站在一起时，观众并未感受到那种浪漫和互补的魅力，反而迪丽热巴的形象在一定程度上削弱了男主角的亮点，导致整部剧的情侣形象失去了原本应有的吸引力。这种形象上的不契合显然影响了观众对剧集的评价，也使得两位演员的合作未能达到预期的效果。虽然两位演员各自都有着众多的粉丝支持，但在这部剧中，他们的搭配却未能激发出足够的观众兴趣。迪丽热巴的影视作品与人气的关系。迪丽热巴近几年参演的多部影视作品，尽管在制作上不乏大投资与豪华阵容，却未能获得足够的市场认可。她的演技在一些观众中逐渐失去了吸引力，甚至被认为是花瓶角色，成为一些人眼中的外表代名词。过去，迪丽热巴凭借她的颜值和形象获得了大量的粉丝，但随着时间的推移，观众对她的表演逐渐产生了疲惫感。在娱乐圈，演员们不仅需要拥有出色的外貌，更需要通过演技让角色生动、立体，激发观众的情感共鸣。然而，迪丽热巴似乎始终未能完全突破自己的演技瓶颈。即便她在剧中的角色设定十分吸引人，但因为演技上缺乏层次与细腻，观众难以被她所塑造的角色所打动。许多观众选择在红毯上欣赏她的美丽，而对于她的影视作品却并不抱有太大期待。而在与其他新兴女演员的竞争中，迪丽热巴的这些局限性显得尤为突出。近年来，像白鹿、杨紫等演员通过自身的努力与积累，不仅赢得了更多的观众支持，也逐渐在行业内站稳了脚跟。他们的演技逐渐得到了认可，在不断提升自己的同时，也给观众带来了更多的惊喜与感动。因此，迪丽热巴的事业陷入瓶颈，也反映了观众口味的变化与竞争的激烈。对于迪丽热巴而言，突破现有的演技框架可能是她接下来事业发展的关键。她需要找到新的方法来展现自己，让自己的表演不再被单纯的外貌所定义。正如很多曾经的女演员一样，走出舒适区，尝试不同类型的角色，可能才是她重新崛起的机会。迪丽热巴与经纪公司问题及其背后的隐情。经纪公司与艺人的关系往往直接决定了艺人的事业发展走向。在迪丽热巴的职业生涯中，她与嘉行天下之间的矛盾早已成为了业内的公开秘密。从最初的签约到如今的不和，迪丽热巴与嘉行的纷争已经不仅仅是简单的经济利益分歧，更是涉及到艺人对自己职业生涯的控制权和对未来发展的期望。嘉行天下在过去几年里无疑为迪丽热巴提供了强大的资源支持，帮助她在事业初期获得了大量的曝光与发展机会。然而，随着迪丽热巴的事业逐渐壮大，她开始对自身的职业规划有了更明确的想法。她希望能够跳出嘉行的框架，选择一个能为她提供更好影视资源的公司。然而，嘉行的反应并不平静，他们采取了各种手段来挽留迪丽热巴，甚至通过制造负面新闻来施压她，强迫她签署更多的合同。这一行为不仅伤害了迪丽热巴的声誉，也让她在公众面前陷入了困境。怀孕传闻以及其他负面报道不断让她的形象受到影响，也让她不得不应对这些外界的压力。对于任何一个艺人而言，这种来自公司方面的压力和背后操控，无疑是巨大的心理负担。在这种情况下，迪丽热巴似乎只能在公司与个人意愿之间不断妥协，这也让她的事业走到了一个尴尬的十字路口。
对迪丽热巴来说，如何平衡与经纪公司的关系，如何重新找回自己在事业中的主导地位，成了她未来发展的一大挑战。如果不能及时解决这些矛盾，继续受到公司束缚，可能会导致她的职业发展进一步受限，甚至影响她未来在影视圈的影响力。迪丽热巴的职业困境。对于迪丽热巴而言，眼下的职业困境不仅仅是外界对她演技的评价，更是她长期以来与经纪公司关系所带来的职业瓶颈。在娱乐圈，演员需要的不仅仅是外貌和流量，更需要与作品的深度契合，以及良好的团队合作。然而，迪丽热巴似乎在这几个方面都面临着巨大的挑战。她的演技尚未得到大众的广泛认可，且未能通过不断挑战新角色，提升自身的演绎水平。与此同时，迪丽热巴的事业发展也受到了经纪公司与她个人意愿之间矛盾的影响，导致她无法在更多的项目中发挥应有的实力。而随着其他女演员如杨紫、白鹿等人的崛起，迪丽热巴所面临的竞争压力越来越大。更为重要的是，迪丽热巴所选择的部分剧本和角色往往让她与其他演员相比缺乏竞争力。她未能找到一个突破自我、打破固有形象的机会，而这种停滞不前的状态导致了她的知名度逐渐下滑。在娱乐圈，艺人的生命力往往体现在能否持续创新、突破自我，而迪丽热巴的状态恰恰反映了她在这个阶段的困境。对于迪丽热巴而言，如何调整自己的心态，重新规划职业生涯，是她未来能否重回巅峰的关键。她需要不断反思自己的职业路径，重新审视自己在行业中的定位，不仅要克服演技上的瓶颈，还需要通过与经纪公司之间的重新谈判，争取更多的自由与机会。面对竞争激烈的娱乐圈，迪丽热巴能否迎难而上，再度崛起，将是所有人关注的焦点。影视圈的隐秘角力星号。迪丽热巴作为一位来自新疆的美女演员，面临着事业的瓶颈和复杂的经纪公司关系。在竞争激烈的娱乐圈，她的未来如何发展仍然充满悬念。她是否能突破现有困境，迎来事业的新高峰，还是会被更多的新晋演员超越，值得我们持续关注。感谢大家观看本视频。如果你喜欢这期内容，别忘了点击订阅并留言告诉我们你对迪丽热巴现状的看法。我们将持续为大家带来更多娱乐圈的精彩内幕，敬请期待。